我叫王景文，是江苏省宿迁市宿豫区大兴镇的一个返乡创业青年。我以前是在2000年到2006年呢，是在深圳打工。等于2007年呢，然后回乡就是看望妈妈还有孩子。然后我就是利用在深圳打工的机会呢，跟着一些大的那个酒店商场接触，就是发现食用菌这块呢，蔬菜都是很贵。但是我了解到那个食用菌呢，就是利用我们当地农村的这个农作物的这个稻草啊、麦草这些秸秆来进行种植。当时我就想到了，我可以发展食用菌这一块。因为2007年呢，刚刚回来呢，然后是，就是先租了十几亩地，搞了有20多个那个简易的那个竹竿的大棚，然后就是开始创业。在政府的那个要求下呢，就是希望我们那个合作社能扩大。这扩大呢，同时呢就需要资金。当时在2007年下半年的时候，08年下半年的时候呢，就是刚好就是遇到那个国际机遇的那个业务员到我们农村来宣传，国际机遇怎么样是支持农村。青年创业，然后支持那个弱势群体能够有机会上班，给他们提供就业的岗位。经过市场调查了，就是发现我们当地很多那个留守的。那个家庭就是弱势群体，就是年纪比较大的，没有工作。而且呢，就是说，他们的还有小孩很小，他们的父母亲都去外面打工。过了半年的时间，然后在这个期间，国际局也给我们提供很多那个贷款以外的服务。就是他们会给我们培训怎么样去管理那个财务，怎么样去关心家庭，怎么样去关心朋友，还有怎么样去照顾好自己的子女。然后就是我们这个支持我们这个钱以后呢，我们这个基地扩大以后呢，以前只有十几个工人，现在呢已经增加到30几个了。目前合作社的员工只有30几个，因为现在基地下一步已经正式在扩大，扩大呢就是说速度是比较慢一点，因为资金老是资金跟不上，如果是资金真正能跟上的话呢，在一年之内我们这个合作社的人员合作社的那个劳动带动劳动力呢可以达到100人以上。
更大力一点的支持，让我把合作社呢更扩大，然后能够带领更多的那个更多的本地农村留守的妇女，更多的弱势群体来我们这边上班，然后同时呢也可以吸收更多的返乡的青年来加入到我们合作社，来把这个我们的合作社事业创办的越来越好。